他认为他可以再冒一次险时，他又往窗外看了。他能听见狼布瑞吉教授的羽毛笔在发出沙沙的声音，或者是开关抽屉的声音。第三个人努力做好点，第四个人很糟糕，第五个人很笨拙地避开了一只游走球。天正在变黑，哈利怀疑他还看不看得见第六个和第七个人。我不能说谎，我不能说谎。羊皮纸上已经布满了从他手背上流出的血滴，手像被烤过的一样痛。当他再次抬起头时，夜晚已经降临，魁地奇球队很快就看不见了。让我看看你写了多少，好吗？狼布瑞吉教授一个半小时后说道。他向他走来，伸出他短短的手指抓住他手臂，然后他拉出他好检查刻在他皮肤上的字，像被烤过的一样，不在他的手背上，但在他的额头上。就在这时，他感到他的上腹部有种奇特的感觉。他使劲挣脱他的手并跳了一下离开他，并瞪着他。他看住他，他宽宽的嘴上露出微笑。是啊，伤到你了，不对吗？他温柔地说。他没回答，他的心跳动得非常厉害。他想他是在说我的手，或者他知道我的额头在痛吗？好的，波特先生，你可以走了。他拎起书包，用最快的速度离开房间。别生气，他告诉自己，当他跑下楼梯时，别冲动，如果不必要别去想他。米姆布鲁斯，米姆布托尼亚。他气喘吁吁地对胖夫人说。胖夫人向前转动，为他打开门。一阵喧哗朝他迎面而来，罗恩容光焕发地朝他跑来，礼服上都是黄油啤酒，手里还拿着一瓶。哈利，我当上了，我是守门员。什么？哦，太好了，哈利说，同时努力想使自己的笑容显得自然。当他的心脏仍然跳动得很厉害，而手还在流血时，喝瓶黄油啤酒，罗恩给了他一瓶。我不敢相信赫敏去哪里了。他在那里，弗莱德说，正在摇他的黄油啤酒，并指着火炉旁的一张扶手椅。赫敏正在那打瞌睡，他的饮料快从他手里滑下来了。让他睡觉，乔治匆忙地说。当哈利注意到一群一年级新生聚集在一起，并且明显在流鼻血之前的几分钟，到这来，罗恩，看看奥利弗的旧礼服适不适合你。凯迪，贝尔，我们可以去掉他的名字，然后改为你的名字。当罗恩走开的时候，安吉丽娜大步向哈利走来。对不起，我比你早了一点，波特，他唐突地说。这太紧张了，你知道我正开始想，我有时候当舞得太难。他正在从他的酒杯的边上皱着眉头看罗恩。看住，我知道他是你最好的朋友，但他不是没根据的，他坦率地说。我想只需要一点练习，他就会变得很好。虽然他从一个魁地奇玩得很好的家庭来，我想他只要比今天显示出更多的才智和诚实。贝克、法贝舍和 Jeffrey Hooper 今天晚上飞得都很好，但 Vicky 真会抱怨，他总是悲叹一些事情，还有 Vicky 造成了混乱。他承认他如果训练和他的魔咒俱乐部有冲突，他会把魔咒俱乐部放在第一位。总之，我们明天两点有个会议，所以确认你们现在都在这里，顺便也帮我一下，你能不能尽量帮一下罗恩，行吗？他点了点头，然后安吉丽娜又走回艾丽莎·斯平内特身旁了。哈利走到赫敏身边并坐下来。赫敏醒过来，当他把书包放下时，哦，哈利，是你，罗恩挺好，不是吗？他朦胧地说，我只是太困了。他打了个哈欠，我为了做多点帽子，所以今天早上一点就起床了。他们消失的那么快，像发了疯一样。当确定了之后，现在他看起来，哈利看见那些蓬乱的帽子遮住了整个房子，那些粗心的精灵很可能就会把他们捡起来。非常好，赫敏心烦意乱地说，如果他没有很快地告诉别人，他会爆炸的。听着，赫敏，我只是走进狼布瑞吉的办公室，然后他碰了我的胳膊。赫敏注意地听着，当哈利进来，他慢慢地说，你担心神秘人控制着他，就像他控制着奇洛。好吧，哈利说，降低他的声音，这只是可能的事情，不是吗？我猜想是这样，赫敏说，虽然他的声音带着怀疑，但我不相信他能用迷住奇洛的方法迷住他。我的意思是，他现在当然复活了，不是吗？他有他自己的身体，他不需要和其他人分享了，他可以把他控制住。我猜想，哈利看住弗莱德、乔治和里。乔登玩了一会抛黄油啤酒的瓶子的游戏，然后赫敏说，但去年你的伤疤疼的时候没人碰到你，邓布利多不是说他要感到神秘人才会疼吗？
我的意思是，也许这和昂布瑞吉没任何关系，只是他疼的时候你刚好和他在一起。他很邪恶。哈利无力地说。扭曲的，他很讨厌。对，但是哈利，我想你应该告诉邓布利多你的伤疤再次痛了，这是两天来的第二次他考虑过去邓布利多那里。还有他给赫敏的回答和给罗恩的回答是一样的。我没有让他操心这个，就像你说的，这不是一个大问题。他整个夏天都在不停地疼他，只是昨晚更糟糕了。这就是所有。哈利，我确定邓布利多希望为这个而操心。是的，哈利说，在他能自己停下来之前，这是使邓布利多唯一能关心我的。不对吗？我的伤疤。别那样说，那不是真的。我想我会告诉小天狼星这件事，看看他怎么想。哈利，你不能把那些东西写进信里。赫敏说，看起来很不安的样子。你不记得了，莫迪曾经告诉我们要当心我们在信里写什么。我们不能保证猫头鹰不会被拦截。很好，很好，我不会告诉他了。哈利急躁地说。他走开了，我要去睡觉了。因为我而告诉罗恩，你会吗？哦，不。赫敏说，看起来宽心了点。如果你要走意味着我能去，不粗鲁的话，我肯定会用完的。还有明天我想做更多的帽子。听着，如果你乐意，你可以帮我。那是非常好玩的，我变得越来越好了。我现在能做出图案和泡泡还有其他东西出来了。哈利看住他的脸，上面满是欢乐，还试图看上去仿佛他被吸引着。嗯，不，我想我不会了。谢谢，他说。嗯，不是明天，我有一大堆作业要做。然后他拖着自己的脚走上去男生宿舍的楼梯，留下他有点失望地站在那。第十四章破息和大脚板。第二天早晨，哈利第一个从他的宿舍中醒来。他躺在床书看住从四柱大床床幔的缝隙中漏过阳光和在打着旋的灰尘，并且品味住它。今天是星期六，这个学期的第一周看起来已经拖延了，像巨人的魔法历史。由睡觉的寂静和清新的薄荷味以及光线的照入可以看出，现在刚好是黎明之后。他拉开了他床旁的窗帘，然后起床穿衣。细微的声音除了远处的鸟鸣，还有他同伴慢而深沉的呼吸。他细心地打开了他的书包，取出了羊皮纸和羽毛笔，走出宿舍来到公共休息室。他将他最喜欢的旧软椅直放在已经熄灭的火炉旁，他安乐将自己安顿在椅上，看住房间的周围，解开羊皮纸。这张有点褶皱的羊皮纸上，旧的 gobstones 空的罐子和糖果纸常常在一天之后隐藏在公共休息室中，像是所有赫敏的小精灵的帽子。令人奇怪的是，现在有多少小精灵获得自由，并且他们是否想要这样。哈利取开墨水瓶的瓶塞，把羽毛沾了些墨水，在羊皮纸上约一英寸高的光滑地方停住了，努力地思考住。但是一会之后，他发现他在注视着空的壁炉，茫然若失。他现在可以感受到暑假中罗恩和赫敏给他写信是多么的难。他想应该怎样告诉小天狼星前一周所发生的事情和他急切想知道而不能被信贼得知的问题。他坐了许久，凝视着壁炉，最终他做了决定。他再次把羽毛笔沾上了墨水，坚定地在羊皮纸上写下了：亲爱的伤风，希望你一切都好。回来的第一周是十分可怕的，真的。令人庆幸的是，现在是周末。我们已经讲到黑魔法防御科的新老师，昂布瑞吉教授。他几乎像你妈妈一样美好。上个暑假所发生的事，在昨晚我和昂布瑞吉教授关禁闭时再次发生了。我们想念我们的大朋友，我们希望他很快会回来。请尽快回信，最好的朋友，哈利。哈利将这封信读了好几遍，试图以局外人的观点来读它。他不知道他们会怎样理解他正在说的，或者他同谁说话。仅仅读这封信，他十分希望小天狼星找到海格的线索，并且告诉他们他何时将要回来。哈利并不希望直接问，以防对海格不在霍格沃茨时吸引了太多的注意力。考虑到那是一封很短的信，但他已经花了许久时间去写它。在他忙于心中的时候，阳光已经穿过了房间爬了进来。他可以听见远处宿舍的声音。小心地合上了羊皮纸，他爬过了小巷洞，来到了猫头鹰屋。如果我是你的话，我一定不愿意走那条路，几乎没头的尼克说道。令人不安的，当哈利沿住通道向下走的时候，在哈利面前飘动住，穿过了一堵墙。
皮皮鬼计划对下一个在半路上向走廊走去而穿过帕拉塞尔苏斯半身像的人开一个笑。他包括帕拉塞尔苏斯掉在了人的头上吗？哈利问。这样做够好笑了，几乎没头的尼克用一种无聊的声音说道。精明并非皮皮鬼的优点。我正试着离开去找血人巴罗，他可能会阻止他。再见了，哈利。好的。再见，哈利说道，并且改到向左走来代替向左走。换了一条更长的但是更安全的路，来到了猫头鹰屋。他穿过一个个窗户时看到的明亮的天空使他的精神好转，一会后他有了训练。他最终要回到魁地奇训练场。有什么东西刷到了他的怀部，他向下看，看到了管理员的灰猫洛丽丝太太从他身边溜过。在渴望的威尔弗雷德雕像后消失之前，他用他的黄眼睛看了他一会。我并没做错任何事，哈利在他后面叫道。他有一只猫不易弄错的嗅觉，那是欧菲来报告他的主人。哈利还没有看清怎么了，但他用那种具有充足资格的脚步在周六早晨走进了猫头鹰屋。当哈利走进猫头鹰屋时，太阳正高高的挂在了天上，耀眼的阳光经过玻璃的反射炫耀了哈利的双眼，粗厚的光柱交叉的映在了圆形的房间里。成百只猫头鹰舒适的停在房船上，一点不平静的东西夹在晨光中，很明显它们中有一些刚刚捕食回来。但他踏过小动物的骨头的时候，地上平整的稻草发出了一点咯吱咯吱的响声。海德威看到了哈利，伸出了他的脖子。原来你在这儿，他说，发现他在高处拱形的天花板上。下来，我要给你一封信。随着一声低叫，他伸出了他的美丽的白翼，飞下来落到了他的肩膀上。好的，我知道这里说伤风在外面。他告诉他，把这封信扣在了他的嘴上，并且并不知道正确的原因。低声说，但他是送给小天狼星的，知道吗？他眨了眨他琥珀色的眼睛。哈利知道这表示他听懂了。飞的时候注意安全，哈利说道。他带他到一个窗子前，在他压了一下哈利的手臂之后，海德威飞到了那令人眼盲的明亮的天空。他一柱看住他，直到他变成了一个黑色的斑点并且消失，然后转向看哈格利的小屋。透过他的窗户可以很清楚地看到里面没有任何人居住，无烟的烟囱，寂寞的门帘，近林中的树梢在微风中轻轻地摇摆。哈利看住他们，享受着他脸前的新鲜空气，想着有关魁地奇的事。然后他就看见了他，长着翅膀的像爬虫一样的马，就像霍格沃茨的拉马车，长着皮革一般的黑翼像翼龙一般宽阔的展开，极翼的像巨鸟一般向树外飞。他在天空中绕着一个巨大的圆盘旋，然后飞回了树丛中。整件事发生得如此之快，以至于哈利无法相信他所看到的东西，除了他的心在疯狂地跳。猫头鹰屋大门在他身后打开了，他吓了一跳，转过身来，他看见章丘的手里握着一封信和一个包裹。好呀，哈利机械地说了一声。你好，他气喘吁吁地说道。我没想到竟然有人这么早就来到这里，我只记得在五分钟之前，那是我妈妈的生日。他拿起了包裹。好的，哈利说道。他的大脑已经混乱不堪了，他想说一些有趣的事，但是那匹长住翅膀的黑马总是令他记忆犹新。好日子，他说道，手指住窗户，但他的内心已经因为可怕的困难而束手无策。天气，他正在谈论天气。是的，章丘说道，同时为找一只适当的猫头鹰而四处观望。关于魁地奇的好消息，我并不需要一整个星期都待在外头，你呢？不，哈利说道，丘选择了一只学校农舱里的猫头鹰，他耐心而亲切地使它飞下来到他的手臂上。他一边系上这个包裹。嗨，格兰芬多找到了一个新的守门员了吗？他问道。是的，他是我的朋友罗恩·威斯莱。你认识他吗？那个对龙卷风队严重憎恶的人吗？丘冷淡地说，他有什么好的地方吗？是的，哈利说道，我也这么认为。虽然我不能看见他的训练，我被关禁闭了。丘向上看，他的包裹仅仅只有一半绑在猫头鹰的脚上。你因为昂布瑞吉女士而犯规了，他低声说，把你关禁闭只是因为你说出了事实，如何如何他如何死，所有人都知道这件事，他已经在全学校传遍了。那次你真是勇敢地站在了他的面前。哈利的心膨胀得那么快，
他觉得自己似乎从地板上洒满的鸟粪上飘动了几英寸。谁还会去在乎那个愚蠢的飞马呢？既然秋都认为他真的很勇敢，当他帮他把包裹系到猫头鹰上的时候，那一刻他考虑要不要把手上的伤给他看。但就在他产生这个令人发抖的想法的那一瞬间，猫头鹰屋的门又被推开了。费奇学院的管理者喘息住走了进来，深陷的脸颊上有着紫色的斑点，颚骨上充满了兴奋，稀疏的灰发散乱住，显然他是跑到这里的。洛丽斯夫人在他的脚后跟那里走来走去，凝视着高架上的猫头鹰，饥饿地叫着。鸟儿们狡猾的翅膀发出了一点声响，一只灰大的猫头鹰突然用一种险恶的方式咬住了他的鸟嘴。啊，费奇说道，拖着脚步向哈利走了一步，他紫迹斑斑的脸颊因愤怒而发抖了。我知道你正在弄了一大批的订单去购买粪蛋，哈利曲起了他的双臂盯着费奇看。谁告诉你购买粪蛋？球看看哈利，又看看费奇，同时也皱了皱眉头。他手臂上的农舱里的猫头鹰疲劳的单脚站住，劝告似的叫了一声，但是他忽略了他。我有我消息来源，费奇自得的嘘了一声，无论你送的是什么，交过来。感到幸运的是他并没有在寄信的时候贪玩，哈利说道。我不能，信已经送走了。送走了？费奇说道，他的脸因愤怒而扭曲。是的，送走了，哈利平静地说。费奇气愤地张开了嘴，持续了好几秒，然后扫视着哈利的长袍。我怎么知道你没有把它塞进口袋里？因为我看到他把这封信送走了，秋生气地说。费奇在他身旁绕了一圈，你看到他？是的，我看到他，他激烈地说。之后有好长一段时间说话暂停了，因为费奇对秋怒目而视，并且秋也同样回敬费奇。然后管理员转过身，慢吞吞地向门走去，在他手握住门柄时，他停下并且转过身看住哈利。如果我抓到一些粪蛋？无语，他下了楼。洛丽斯夫人最后看了一眼猫头鹰，然后跟他走了。哈利和秋互相看住。谢谢，哈利说。没问题，秋说。最终他在猫头鹰的另一只脚上固定了包裹，他的脸有些粉红。你并不是在购买粪蛋是吗？不，我没有，哈利说道。我真搞不懂为什么他认为你是。他把猫头鹰送出窗外时说。哈利耸了耸肩，他因为秋刚才的表现十分奇怪，虽然并未惊动费奇，而被他的知道也是一件奇怪的事。他们一起离开了猫头鹰屋，在走廊的入口引他们到了城堡的西边。秋说，我要走这条路。嗯，我将目送你离开，哈利。好的，再见。他微笑地看住他，然后离开了。哈利继续走着，感觉平静而高兴。他已经没法完整而使自己不困窘的同秋谈话。那一次你真是勇敢地站在了他的面前，秋说他勇敢。秋变活泼后并没有讨厌他。最早他喜欢塞德里克，他了解那些，虽然他仅仅是在塞德里克之前邀请他，而事情是会发生改变的。他看起来对他拒绝哈利的邀请已经感到真诚的愧疚。早上好，但他在大厅中的格兰芬多桌加入他们后，哈利大声地对罗恩和赫敏说。什么值得你这么高兴？罗恩说道，惊奇地看住哈利。嗯，魁地奇训练一会便开始了，哈利高兴地说住，把一大盘咸肉和鸡蛋拖到了他的面前。哦，是这样，罗恩说道。他放下了他正在吃的烤面包，喝了一大口南瓜汁，然后他说，听，你不想和我早一点出去是吗？仅仅是去摁在训练之前给我一点练习，这样我能，你知道，用好我的眼睛。行，好呀，哈利说道。看，我不认为你应该这样做，赫敏严肃地说，你们都应该在作业完成后来做。但是他停住了，早先到了，像平常一样，预言家日报应该从长耳猫头鹰的嘴里飞向他，掉在糖碗的附近，并且弄到一只腿上。赫敏向他的皮带里放了一个 nut， 拿着报纸。当猫头鹰离开时，带着批评的目光浏览了第一版。有有趣的东西吗？罗恩问道。哈利露齿笑笑，知道罗恩渴望避开他来做家庭作业。没有，他叹息道，仅仅是一些有关于怪异姐妹中的低音演唱者要结婚的胡言乱语。赫敏打开了报纸，并且消失在他后面。哈利又吃了蟹蛋和咸肉，罗恩凝视着高处的窗户，全神贯注地看住。等等，赫敏突然说道。哦，不，小天狼星，发生了什么？哈利说道，
把报纸抢到了中间，他和赫敏一人抓着一半。魔法部已经收到了一条来源可靠的消息，小天狼星布莱克，声名狼藉的疯狂凶手。废话废话，正藏在伦敦。赫敏从他的一半那读到了这些消息，对哈利痛苦的耳语，卢修斯马尔福赌任何东西。哈利用一种低沉愤怒的声音说道，他确实在月台上承认他是小天狼星。什么？罗恩说道，看起来十分惊慌。你不是说？嘘，另外两人说道。魔法部警告说布莱克是个十分危险的人物，杀了13个人，从阿兹卡班逃了出来。平平的垃圾，赫敏带有推断性的说道，放下他那一半的报纸，担心的看住哈利和罗恩。他不能再离开房子了，就这样，他低声说道。邓布利多已经警告过他不能这样做了。哈利犹豫的看住他已经撕掉的预言家日报，许多版面都专注的为适合于所有场合的魔金夫人的长袍做广告，显然那正在举行一场拍卖活动。嗨，他说道，把报纸在桌上放平，让罗恩和赫敏能够阅读到。看这里，我已经有了所有我想要的长袍，罗恩说道。不，哈利说道，看住一小块。罗恩和赫敏弯住身子阅读住这一块，在一栏的底部，仅仅不到一英寸长，上面写着标题，魔法部被侵入。在8月31日克拉彭金链花园2区38号的 Sturges 阿德莫尔在前发生了一起肆意侵入并且尝试在魔法部偷窃的案件。阿德莫尔被魔法部的警卫埃里克满区 Eric Mond 逮捕。埃里克在早晨1点钟的时候发现他试图穿过一个高度机密的门，拒绝为自己答辩的帕特摩尔被判刑6个月，在阿兹卡班里监禁。 Sturges 帕特摩尔，罗恩一字一句地说，他是那个被浓密的头发所覆盖的小子，不是吗？他是一个凤。罗恩，嘘，赫敏说道，用受惊的眼神看住他们。在阿兹卡班待6个月，哈利震惊了，低声耳语，仅仅是试图穿过一扇门。别傻了，那不仅仅是试图穿过一扇门。他在凌晨1点钟在魔法部做什么？赫敏小声地说道。你认为他在为凤凰令办事？罗恩喃喃自语。等等，哈利缓缓地说，瑟是曾想来为我们送行，记得吗？另外两位看住他。是的，他曾想参加我们去国王十字街的守卫，记得吗？而且穆迪曾苦恼他并没有出现，是吗？或许他们并不期望他被抓住，赫敏说道。那可能是一个阴谋，罗恩惊呼。不，听着，他继续讲，戏剧性而引人注目的在赫敏严峻的目光下降低了声音。魔法部猜想他是和邓布利多一伙的，我不知道他们引诱他来到了魔法部，而且他根本不想尝试去穿过一扇门，或许他们在他身上做了些什么。哈利和赫敏考虑这些的时候出现了暂时的沉默，哈利觉得这些话很牵强，而另一方面这些话看起来给赫敏留下了深刻的印象。你们知道吗？就算那些话是真的，我也不会感到一点惊讶。他思考住，将他的那一半报纸折了起来。当哈利放下刀叉时，他似乎冒出了一个想法。好的，我想我们应该先解决那个会自我生长的灌木萌芽。如果我们幸运的话，我们能在午餐前开始麦格教授的召唤魔咒。哈利为楼上等待他的一大堆作业而痛苦不堪，但天空晴朗，惹人喜爱的蓝色。他已经一周没做他的活弩箭了。我想我们能在今晚做他，罗恩说道。当他和哈利走向用于魁地奇练习的倾斜的草坪时，扫帚在天上飞，但赫敏严肃地警告他们，可能不能通过他们的标准巫师等级测试的话仍然回响在他们耳边。我们有明天，他实在太勤奋了，那是他的毛病。停了一会，他补充道，用一种有些担忧的声音，你认为他是说他不借我们抄了吗？是的，我是，哈利说道。确实，那也十分重要，如果我们待在魁地奇队里，我们也不得不练习。是的，非常正确，罗恩用一种振奋的音调说道，并且我们要有足够的时间来做这件事。但他们接近魁地奇场地的时候，哈利向他的右边扫了一眼，看看近林中的树正在黑暗的摇向哪里。没有任何东西从他们中飞出来，天空中空荡荡的，但远处有一些猫头鹰振翅盘旋在猫头鹰塔上。他十分担心关于飞马并不对他造成任何伤害，他尽量去遗忘他。他们放出了盒中的球，罗恩守着高高的球门，哈利做找球手，试着越过罗恩抓住鬼飞球。哈利想罗恩干得不错，
他守住了三个球门。哈利试着做得比他更好，做得更熟练。一小时之后，他们回到城堡里吃午餐，在赫敏把他弄得十分清楚的时候，他想他们是不负责任的。然后他们又回到魁地奇场进行了真正的训练会，除了安吉丽娜，但他们进入时，他们所有的队友都已经在更衣室里了。好了，罗恩，乔治说道，对他眨眼。是的，罗恩说道，变得越来越安静地向魁地奇场走去。全部都准备好了吗？尼克长官，弗雷德说道，从脖子中露出了乱发，脸上不怀好意地笑着。闭嘴，罗恩说道，面无表情，第一次拉着他自己的队服。考虑到他们曾经参加奥利弗伍德的队伍，相当宽广肩部的人把他的衣服弄好。好，所有人，安吉丽娜说道，从队长办公室进来，已经发生了改变，让我们到那边。艾莉亚和弗雷德，帮我们拿出球箱。哦，有两个人在那里看，但我希望你们只要忽略他们就是了，行吗？他的一些偶然的话使哈利认为他可能知道谁是那位未被邀请的观众。可以确信，他们因为魁地奇场上那强烈的阳光而离开更衣室。斯莱特林的魁地奇对那发出一阵不满的嘘声和嘲笑，并且有许多人在看台上奉从，声音在场上回响住。维斯莱的扫帚是什么？马尔福用轻蔑的口吻说着。为什么有人会在像那样发霉的原木上释放飞翔魔法？克雷布、高尔和潘西。帕金森狂笑并且尖叫。罗恩在地上装好了扫帚，走了。哈利紧随着他，从后面开到他的耳朵变红了。别理睬他们，他说道，加速赶上了罗恩。我们要看比赛之后是谁在笑，我希望要有正确的态度。哈利，安吉丽娜赞许地说道，陛下带着鬼飞球在天空中盘旋住翱翔，然后减慢了速度，在空运队的场地上盘旋。好的，所有人，我们要传球来热身，整个的队请。嗨，约翰逊，那发型是什么？潘西。帕金森在下面尖笑，为什么所有人想要看起来像他们有虫子要从头上爬出来？安吉丽娜仍然平静地撩开了他的辫子，散开，然后让我们看看我们能做什么。哈利从其他人间退开，到场地的远处，罗恩掉头到另一边的梦那里。安吉丽娜用一只手举起鬼飞球，用力扔给弗雷德，然后传给了乔治，传给了哈利，结果掉了下来。斯莱特林的队伍中，由于马尔福的带领，都在笑吼而且尖叫。罗恩在鬼飞球掷地之前将其向前投掷，不熟练的俯冲拉住了他，所以他滑到了扫帚的一边，但他又返回高处，脸红了。哈利看到弗雷德和乔治交换了一下眼神，但他们两人都没有特别的说了什么关于感谢谁的话。传过来，罗恩，安吉丽娜叫道，就像什么事也没发生过。罗恩把鬼飞球扔给了安吉丽娜，然后传回给哈利，接着传给乔治。嗨，波特，你感觉你的伤疤怎样？马尔福叫道，你确信你不需要躺下？那一定是什么？自从你进入医院之后的一整周，那里有你的记录，不是吗？乔治把球传给安吉丽娜，他又把它传给哈利，哈利并没有准备，但用手指尖抓住了他，并且迅速传给了罗恩。罗恩冲过去，却在一英寸外把他接丢了。过来，罗恩，安吉丽娜不高兴地说住，他再一次冲向地面，掷鬼飞球，专心。但罗恩再一次飞翔高处的时候，很难分出罗恩的脸更红还是鬼飞球更红。马尔夫和休息着的斯莱特林队伍大笑着嚎叫。在他的第三次尝试中，罗恩抓住了鬼飞球，或许他传球时太激动了，以至于把球径直扔到了凯蒂伸出的手，并且重重地打在了他的脸上。对不起，罗恩道歉道，快速前方的高处飞去，看看他是否让对方受伤了。回到你的位置，他很好，安吉丽娜叫道，但是当你把球传给队友时，试着不要把他打下扫帚，可以吗？我们已经有游走球来干那件事了。凯蒂的鼻子正在流血，在下面，斯莱特林的人顿足嘲笑。弗雷德和乔治围着凯蒂，这里，服下这，弗雷德告诉他，从他口袋中掏出一些紫色的小东西递给他，他将立刻清除它。好的，安吉丽娜叫道。弗雷德，乔治，去拿出你们发疯的游走球。罗恩，到门柱那句。哈利，当我说的时候放出金色飞贼。我们显然要瞄准罗恩的门。哈利在双胞胎取来了金色飞贼后飞离开了。
罗恩的做法真像猪一样，不是吗？乔治喃喃自语，但他们中的三个在装着球的板条箱旁住路后，取出了一个游走球和金色飞贼。他只不过是太紧张了，哈利说道。今天上午我和他一起练习的时候，他还十分的出色。是的，我不希望他只有一小段时间状态很好。弗雷德忧郁地说道。他们回到了天空中，当安吉丽娜吹响他的口哨时，哈利释放了金色飞贼，弗雷德和乔治让游走球飞起来。从那刻起，哈利几乎不能知道其他人在干什么。取回小小的金色飞贼是他的任务，那对于找球手的队伍是150分的奖励。那需要极快的速度和高超的技能。哈利加速着，摇摆、转进、避开追球手。温暖的秋风拂住他的脸，远处斯莱特林的人发出的无意义的叫喊充斥在他的耳边。但是很快，口哨再次使他们的训练中断。停止，停止，停止！安吉丽娜大叫道。罗恩，你并没有守住中间的球门。哈利在四周看住罗恩，他正在左边的门前盘旋，离开了另外两个完全没有保护的球门。哦，对不起，当你注视着追球手时，要巧妙地环绕以保住球门。安吉丽娜说道。要么死守中间的位置，直到你不得不因为防卫而绕圈，或者绕着圆圈，但不要忽视任何一边，那就是你怎样让最后三个球进入的原因。对不起，罗恩重复住。他红脸射出的光像朝着明亮的蓝天上放的焰火。并且凯蒂，你不能做一些关于鼻出血的事吗？他刚刚变得更糟。凯蒂闷塞地地说，努力用袖子使他停止流血。哈利环视着弗雷德，那个看起来十分担忧的在检查他的口袋的人。他看见弗雷德拿出了一些紫色的东西，花了一秒钟检查他，然后环视着凯蒂，惊恐地冻住。好的，让我们再试一次，安吉丽娜说道。他不理睬正在唱格兰芬多是失败者的斯莱特林，但他已经觉得扫帚上的座位已经变得僵化了。这次练习仅仅进行了三分钟就被安吉丽娜叫停了。哈利刚刚看到金色飞贼在对面的门柱上绕圈就被迫停下来，感到十分不悦。怎么了？他不高兴地向在他附近的艾莉亚问道。凯蒂，他简短地回答。哈利转过头看住安吉丽娜，弗雷德和乔治都以最快的速度飞向了凯蒂，哈利和艾莉亚也加速飞向他。显然安吉丽娜已经立刻停止了训练。凯蒂脸色苍白，都是血，他需要去医院，安吉丽娜说道。我们会带他去，弗雷德说道。他可能已经错误地吞下了血泡夹。击球手和追球手走了以后，我们已经不能再得分了。当弗雷德和乔治护送着凯蒂去城堡之后，安吉丽娜不高兴地说道，过来让我们做些改变。但他们退回更衣室的时候，斯莱特林的人仍然在唱着他们的歌。刚才的训练怎样？一个半小时之后，但哈利和罗恩穿过肖像洞进入公共休息室之后，赫敏冷冷地说。训练？哈利开始发话。非常糟糕，罗恩沮丧地说道，坐在赫敏身后的椅子上沉默了。他看住罗恩，冷冷的神情渐渐消失了。那只是你的第一次，他安慰地说，那需要花时间去。谁说那是被我搞砸的？罗恩打断了他的话。不是这样，赫敏说道，向后看了看。我想你想我是垃圾。不不，我当然没有。你说练习糟透了，所以我要开始做作业了。罗恩生气地说道，重重走向了男生宿舍，在眼前消失。赫敏转向了哈利，是他弄糟了什么吗？不，哈利诚恳地说。赫敏皱了皱眉。我想他可以做得更好，哈利喃喃自语。但这只是他的第一次训练，就像你说的那样，那天晚上哈利和罗恩的家庭作业都没有什么进展。哈利知道罗恩对刚才他在魁地奇场不好的表现深深地感到内疚，并且他也很难忘记那首格兰芬多必败的歌。他们在公共休息室里度过了一整个周日，他们埋在了书堆里，最后清理干净。又是一个晴朗的好日子，他们格兰芬多的同学在操场上度过了这一天，享受着可能是那一年最后一次的好天气。傍晚之前，他感觉有人在头里敲他的大脑。你知道，我们应该试一下在平时多做一些作业，不留在周末做。哈利低声地对罗恩抱怨。他们最终倒在了麦格教授的关于传唤魔咒的长篇论文中，并且在辛尼斯塔教授的关于木星的卫星的长篇论文中变得更加悲惨。是的，罗恩说道，揉着他那充满血丝的眼睛，第五次往火炉里扔掉了他那写错的羊皮纸。
听着，我们要不要问问赫敏，我们是否能大致的看看他已经做完的东西？哈利看住他，他正在和金妮愉快的聊天处，克鲁克山扶在他的腿上，一对编织针在半空中闪亮。现在他正在织一双精灵袜。不，哈利沉重地说，你知道他不会让我们这样的窗外的天要黑了。他们继续工作，慢慢的，拥挤的公共休息室中的人少了起来。11点半，赫敏在他们旁边走来走去，打着哈欠。快完了吗？不，罗恩简短地说道。木星最大的卫星是木卫三，不是木卫四，他说道，手伸过罗恩的肩膀，指着罗恩的天文学论文。而且看，那是填火山。谢谢，罗恩咆哮着不愉快地说道。对不起，我只是……是的。好，如果你只是来这边批评的话。罗恩，我没时间一整个晚上的教训。好的，赫敏，我已经陷入作业的泥潭中了。没有看，赫敏指着最近的窗户。哈利和罗恩都往那边看。一只英俊的长耳猫头鹰站在窗台上，凝视着房间里的罗恩。那不是赫梅尔吗？赫敏吃惊地说。啊，他是，罗恩小声地说，扔下他的羽毛笔并且站了起来。珀西给我些什么呢？他走到了窗户前，打开了它，赫尔墨斯飞了进来，停在了罗恩的羊皮纸上，并且伸出了那只绑上了信的脚。罗恩取下了信，然后那只猫头鹰立刻就离开了，只是在罗恩的卫星图上留下了漆黑的脚印。那确实是珀西的手迹，罗恩说道，沉默地退回了椅子，注视着卷轴外面的字：霍格沃茨，格兰芬多屋，罗恩，维斯莱。他看住另外两个，你估计那是什么？打开它，赫敏急切地说。哈利也点点头。罗恩解开了卷轴，开始读了起来。他越往下看就越生气，但他读完之后，他感到十分厌恶。他把信塞给了哈利和赫敏，他们俩协助神一起读了起来。亲爱的罗恩，我刚刚听说，正如一个魔法部的人自己，你们的新老师朗布瑞吉教授，你已经成为了级长。当我听到这则消息时，我感到惊喜，我必须先献上我的祝贺。我必须承认，我总是害怕你走我们所谓的弗雷德和乔治路线，甚至比跟住我的步伐更担心。所以你可以想象，我听到你已经停止嘲笑权威，承担真正的责任的时候的感觉。但是我想告诉你比祝贺更重要的东西，罗恩，我想给你一些忠告。这就是我为什么一反平常送早信的作风，在如此深的夜里给你写信。我充满希望的，希望读完这封信后，你能擦亮你的眼睛，消除你那些笨拙的问题。从魔法部告诉我的消息来看，我知道你仍然的哈利波特在一起。我必须告诉你，罗恩，没有比和那个男孩继续交往还更危险的事可以让你失去级长的职务。是的，我肯定你读到这时会感到惊讶，无疑你会说波特是邓布利多面前的红人。当时我很遗憾地告诉你，邓布利多不会再在霍格沃茨待太久的，继任的人会与他非常不同，或许更加正确地看待哈利的表现。我不想在这里说更多，但是如果你看明天的预言家日报，你会为这个风声而获得更好的思维，并且希望你能发现你真实的一面。特别的，罗恩，你不要把这件事对波特说，那对你的前景十分不利。并且我也是在这里对你说，你毕业之后的生活，你必须知道，我们的爸爸护送他去法院，波特在整个听证会里被训诫了，他出来时看起来并不好，他出来仅仅是一个特例。如果你问我，我曾说过的许多人都认为他有罪行，那可能是你害怕和波特切断关系。我知道他可能是个疯子，据我所知他是十分暴力的，但是如果你对这些有些担心，或者因为你与波特的关系而坏了事，我力劝你对德洛里斯昂布瑞吉说，那时我告诉你的一个真正的令人愉快的女人。说到这里，我将对你进行其他的一些小小的忠告。当我上面提示你时，邓布利多的政权可能很快就要结束，你要忠诚罗恩，但不是对他，是对学校和魔法部。我很遗憾听到那些，到现在为止昂布瑞吉热心地为魔法部在霍格沃茨做一些必要的改变时，已经遇上了一点麻烦。虽然他从下个星期起应该比较容易再次对你说，看明天的预言家日报。我说的只有这些，一个想要帮助昂布瑞吉的学生将会十分受欢迎的。我很抱歉我不能在夏天来看你，那痛苦的时我要批评我们的父母，但我担心我们不能与他们同住了，因为继续同邓布利多待在一起是十分危险的。如果你什么时候写信给妈妈，
你可以确定的告诉他 ，Sirius Padmore 邓布利多的一个好朋友已经因为乱闯而被魔法部送进阿兹卡班了，或许那会使那些魔尖的人张开他们的眼睛。我想我十分幸运地逃脱了这种耻辱的人，部长真的对我不能再亲切了，并且我希望罗恩，你不要再为和你父母的关系、信任、动作误导弄瞎了你的眼睛。我真诚地希望他们能及时认识到他们所犯的错误。我当然已经准备好接受完全道歉的日子来到。请仔细思考我说过的话，尤其是那些与哈利波特有关的话。祝你再次成为机长，你的哥哥珀西。哈利抬头看了看罗恩。好吧，他说，努力使他的声音像是把整个事情当作玩笑。如果你想了这是什么，他检查了珀西的信。哦，对，切断关系和我发誓我没有暴力把他放回去吧。罗恩说，伸出他的手臂。他是，罗恩急忙说，把珀西的信撕成两半。这个世界，他把信撕成四片。最大的，他又撕成八片。哼，他把碎片扔到火炉里。来吧，我们在黎明前要弄完一些东西。他活泼地对哈利说，把 Sinister 教授的论文拉到他前面。赫敏用古怪的表情看着罗恩。哦，把他们放在这里。他突然说。什么？罗恩说。把他们给我，我再检查一遍。他说。你那么认真。哦，赫敏，你能救人命？罗恩说。我能。你怎么这样说？我们要保证不要把家庭作业再留到这么晚再写。他说。两只手拿住他们的论文，但他有些嘲弄地看住他们。太感谢了，赫敏。哈利虚弱地说，放开他的论文，然后缩回他的扶手椅里，揉了揉眼睛。这时已经过半夜了，公共休息室里只有他们三个和克鲁克山。唯一的声音就是赫敏的羽毛笔在羊皮纸以及他们的论文上写句子的声音，还有他翻书的声音。哈利已经精疲力尽了，他的感觉很奇怪，像生病了一样，他的胃感觉空空的，而且现在他困得什么也想做了，除了看在火焰中燃烧的信。他知道在霍格沃茨的一半人都认为他很奇怪，甚至疯了。他知道预言家日报这一个月来一直在把一些与他根本不相关的事情加在他头上，但是有些事情在珀西的信里也有提到，信里也劝告他不要那么固执，甚至向昂布瑞吉教授说谎，这使得他的处境越来越糟糕。他认识珀西已经四年了，爷在他的家里过了暑假，在魁地奇世界杯的时候和他住在同一个帐篷里，甚至珀西爷在勇士争霸赛里第二个项目中给了他满分。但现在珀西却认为他精神错乱和太极端了。哈利对他的教父满怀同情，哈利认为他是现在唯一一个能够理解他的感受的人，因为他的处境和自己一样，几乎在巫师世界里的每一个人都认为小天狼星是个危险的杀手和伏地魔的助手，他也带着这样的名誉活了十四年。哈利眨了眨眼睛，他刚刚看见在火里有些东西，但现在没有了，他只出现了一下，但很快就消失了。不，这不是，他想他是小天狼星，因为他刚才想到了小天狼星。好的，把它写下来，赫敏对罗恩说，推了一下他的论文，然后把自己写的给罗恩，然后加上这个我写给你的。赫敏，你是我在世界上遇到的最诚实最好的人，罗恩虚弱地说。如果我再对你粗鲁的话，我知道你会跟往常一样，赫敏说。哈利，你的已经好了，除了结尾的一点，我想你听错了 Senator 教授的话。士兵不是老鼠，哈利。哈利在他的椅子缩成一团，只露出一个头，注视着火炉。嗯，哈利，罗恩不确定地说，为什么你坐在那里？因为我刚刚看见小天狼星的头在火炉里，哈利说，他含糊不清地说。毕竟他在早先已经在火里看到过小天狼星的头，还跟他讲过话。然而他此时并不确定真的看到了。他消失得太快了，小天狼星的头，赫敏重复道。你的意思是他会像在勇士争霸赛那样跟你说话，但他现在不会那样做，那样太小天狼星。他喘着粗气注视着火炉。罗恩的羽毛笔从他手中掉了下来，在跳动的火焰中间，小天狼星的脸出现了，长长的黑发围绕着他笑嘻嘻的脸。我刚开始想你会在每个人消失之前去睡觉，他说，我每个小时都来检查，你每个小时都来到火力，哈利说，半笑不笑的样子。只是几秒钟，看一看旁边是不是没人了，但是你看见什么了？赫敏忧虑地说。好吧，我看见一个一年级的女孩，
被他看到只是一刹那，但别担心，小天狼星匆忙地说。当赫敏捂住嘴时，他再次回头看的时候，我就回去了。我想他只是认为我是一个奇怪的图形或其他东西。但是小天狼星，这是一次可怕的冒险，赫敏开始了。你就像茉莉就是维斯莱夫人一哲说的那样，小天狼星说，这是唯一的方法，我可以回答哈利的信而不用密码，而且密码是会被破解的。提到哈利的信，赫敏和罗恩都转过来看住他。你不是说你已经信给天狼星了？赫敏责怪地说。我忘记了，哈利说，这是完全真实的。他与秋的在猫头鹰屋的会面已经使把脑子里的每一样事情都忘记了。别那样看着我，赫敏，任何人都没有方法把秘密的信息从那里弄出。有吗？小天狼星。不，他非常好，小天狼星微笑地说。无论如何，我们最好快点，我们仅仅是扰乱你的伤疤。什么大约？罗恩刚开始说，但是赫敏打断了他。我们待会会告诉你，继续，小天狼星。好的，我知道当他痛的时候可不是好玩的，但是我们不认为他是一件真正值得烦恼的事情。他去年一直在痛，不是吗？是的，而且邓布利多说他每当伏地魔感到情绪激动时，哈利忽略了。像往常一样，罗恩和赫敏的畏缩说，也许他只是，我不知道，很生气，或我被关紧闭的那个夜晚。好的，现在他回来了，他也更频繁地痛了，小天狼星说。因此你不认为当我在和他关紧闭的时候，昂布瑞吉碰我时没做任何事？哈利问。我怀疑他，天狼星说。我知道他的名声，我确定他不是食死徒，他已经足够当一个了，哈利说，小声说。罗恩和赫敏同意的点了点头。是的，但是世界没有分成好人和食死徒，小天狼星扭歪的微笑着说。我知道他很邪恶，你应该听到 Remus 谈论他。卢平认识他吗？哈利快速地问，记起昂布瑞吉在第一节课上说危险的泥巴种的事情。不，小天狼星说，但是他两年以前起草了一条反对狼人立法，使他几乎不可能有工作。哈利记得了卢平那些天穿的是多么破烂，这使得他对昂布瑞吉的嫌恶更进一步加深了。反对狼人他能得到什么？赫敏愤怒地说，他们会害怕。我想，天狼星对他的愤怒微笑着说，表面上他厌恶部分人，他在竞选活动上也会驱赶很多人，而且去年还弄上了标签。想一下，浪费你的时间和精力迫害那么多人，当那里有像 Creature 那样自由的小精灵。罗恩笑了，但赫敏看上去很担忧。小天狼星，他深斥地说，真的，如果你对 Creature 的态度好一点点的话，我相信他一定会有反应，毕竟你是他的，他是家庭的唯一的成员了，邓布利多教授说。那么昂布瑞吉的课是怎么样的？天狼星打断他，他正在教你杀泥巴种吗？不，说哈利，不理睬赫敏因为对 Creature 关心却被打断而投来的被冒犯了的眼光。他全然不让我们使用魔法，我们都在读那些愚蠢的书，罗恩说。啊，好的，那个人，小天狼星说，我们在魔法部里的人说伏吉不想你在战斗中训练。在战斗中训练？哈利怀疑地重复，他认为我们正在这里做什么？组织巫师军队，那正是他想正在做的事情，小天狼星说。或者这样说，他很害怕邓布利多做的事情，性组织他的自己私人的军队，他能可以征服魔法部。这时大家都愣住了，然后罗恩说，那是我曾经有听到的最愚蠢的事情，包括露娜拉布突然说出的所有事情。我们之所以被妨碍学习黑魔法防卫术，是因为伏吉怕我们会使用对抗魔法部的咒语，赫敏狂怒地说。是啊，小天狼星说，伏吉认为邓布利多会停止做没用的事情来贮备力量，他对邓布利多的偏见越来越大了。在他捏造一些罪名来逮捕邓布利多之前，他还是很需要时间的。这时哈利想起了珀西的信。你知道明天的预言家日报里会有关于邓布利多的什么消息吗？罗恩的哥哥珀西猜想那里会。我不知道，小天狼星说，整个周末我都没看到组织里的任何人，他们都很忙，这里只有我和奎彻。小天狼星家里的家养小精灵译者，小天狼星的声音明显有点悲哀，你们谁都不知道海哥怎么样了是吧？啊，小天狼星说，好吧，他说他很快就回来，没人知道他怎么了，然后看到他们似乎受到了打击的样子，连忙加上一句，但邓布利多并不担心，所以你们也别操心了，我确信他很好。但是如果他说很快就回来，赫敏小声，
但很忧虑地说，马克西姆夫人是一个女巨人，医者和她在一起，我们碰到了她。她说他们在回家的途中分开了，但不知道她有没有受伤好吧。没有任何东西可以确定她很好，这一点也没有说服力。哈利、罗恩和赫敏互相担心地看了一下。听着，不要问太多关于海格的问题，小天狼星急躁地说，这只会更加清楚地知道海格回不来了，而且我知道邓布利多不希望这样。海格很坚强，他会没事的，当他们并没为知道这个而愉快时。小天狼星又说，总之下一次你去霍格马德村是什么时候？我正在想，我可以变成狗和你们在车站一起出发，不能吗？我想我能。不，哈利和赫敏同时大声地说。小天狼星，难道你没看预言家日报吗？赫敏忧虑地说。哦，那个，小天狼星说，露齿而笑，他们总是在猜我在哪里，但实际上他们一点线索也没有。是的，但是我们想这时他们已经有了。哈利说，马尔福在火车上说的那些话使我们想他知道那是你，他的父亲也站在站台上。小天狼星，你知道卢修斯马尔福，所以别去那里了，不论你在干什么。如果马尔福再认出你，好的好的，我知道怎么回事了。小天狼星说，他看起来非常不高兴。只是一个想法而已，我以为你喜欢去让我们聚在一起。我希望，我只是不想你再回答阿兹卡班而已。哈利说，你比我想象的更不像你的父亲，他最后说，声音冷冰冰的。冒险对于詹姆来说是很有趣的，看住。好的，我最好还是走吧，我能听见 Creature 正在下楼梯。小天狼星说，但哈利知道他在说谎。直到我写信告诉你一个时间，我能让他再回到火里，直到那时行吧？你能再冒一次险吧？一声微小的爆炸声，小天狼星的头又消失在火中了。这部纯粹是我个人认为非常好的作品，所以我做了这部影片给大家，主要目的是让盲人或视障人士能够观看电视和电影，为残障人士提供包容性体验，使他们能够获得与其他人相同的信息和娱乐。赶紧你看完这部影片，如果大家喜欢的话就支持这个系列吧。你的流量是我的动力，请不要吝啬的记得订阅这个频道，然后点开旁边小铃铛和给我一个大拇哥哦。